痴心的感覺為何難心死？世上也不只得剩一個你，卻沒有想與別個在一起，是固執不息，不停去追。如何直說仍然喜歡你？相處若已經全無新驚喜，我願能共你從頭再愛過，從頭送你熱烈被愛滋味。如何直說仍然喜歡你？都似沒法可能重新一起。要是年月裏能忘記過去，為何你像是並沒有別離？